3年前，徐少卿砸伤了脚，请了个道士做法。王仁贵，切记！结果他发现，都传是厉鬼杀人，真他妈邪门！这一切都是诅咒，这都是大烈王的诅咒。 徐少卿、张兰芝、靳文飞，俩商人当初的狩猎，在享受完了猎物的快感，根本无从查起啊！你在那看半天了，他俩还能说话不成？你能看穿一切吗？快跑！有些人。 就是畜生，所有的人都要吃，包括你这种人。